注意观众，咱顶一集啊，讲到三皈依啊，受持三皈。唐朝时代，玉祖慧能大师为大家传授三皈依，伊无讲皈依佛、皈依法、皈依僧，伊讲皈依觉、皈依情、皈依僧。然后呢，再甲大家解释：佛者觉也，法者僧也，僧者僧也。那么这是玉祖大师在当时呢，一个人传授三皈依，特别提出这个解释，使人听了后未产生错解误会，真清楚、真明白了解三皈的意义。这就是把自性三宝给咱显示出来。佛就是觉迷不迷，咱若是觉不迷，就是归自性觉。归法，法是正知正见，也就是把咱错误的想法、看法改正过来，一定要有正确的思想、正确的看法，这叫皈依法。正是六根清净，一点不了。不管出家人安怎样，看到出家人的形象，就是提醒咱心爱清净，啊，照顾家己的清净心，时时刻刻保持你的清净心，心内唔好被外面五欲六尘来污染。精神唔好被污染，思想唔好被污染，境界唔好被污染，始终保持一个清净心，这就叫皈依精啊，回归啊，依靠自性的清净心啊，不和外面境界未受污染，这就叫三皈依呀。那么，即马一般皈依呢？即马皈依，去一个寺院道场，一个法师甲你做皈依仪式，大家拢认为我皈依某某法师了，某某法师是我的皈依师父，还有人呢，伊讲我皈依十几个师父，二十几个师父。多一个有名的大法师啊，迄、那个嘛是我的皈依师，迄、那个嘛是我的皈依师。好亲像皈依啊，还在比赛，看谁皈依师较侪，谁人皈依的师较有名，这完全错误啦。皈依明明是甲咱讲皈依三宝啊，迄、那个法师呢？是什么呢？是给你证明，给你传授，将这三皈的道理讲给你了解，讲给你听，让你知道在日常生活当中安怎去修行。三皈是咱入佛门修行的一个总原则，不管修学多少法门，拢是咧修三皈依呀。无离开三皈依啊，一直总原则。那么从这个总原则的道理，给你说明，给你传授。皈依是依三宝啊，不是讲皈依给你主持仪式啊，传授三皈这个法师啦，不是这个意思啊，那意思完全错误啦。这一点，咱下课的同修必定要清楚，绝对袂使。误解啊！即马即个错误的观念，会使讲普遍的存在。也阁有真侪人，伊皈依呢，
啊，拢是认为讲我皈依倒一个师父。啊，那么你皈依倒一个师父呢，这甲皈依三宝都不相干啦。啊，这要改正过来。啊，所以皈依三宝就是皈依觉、皈依正、皈依正。啊，觉理不迷，正理不邪，正理不亮。啊，将迷邪念回头倒转来，归觉清净，这才是三宝地主啊！啊，咱今日有真侪学佛的人，学佛呢，为皈依迄天开始就学唔对去啊，就错误了，一错就错到底了。也想要做分啊，实在讲呢，卖对到地家就算袂歹啦。啊，也想要做佛，这个麻烦真大啦，所以一定要清楚，这个三皈是入门，入了门之后是基础，啊，搁再提升啊，大乘基础，啊，大乘，这个第三福，大乘福。有四句：发菩提心，深信因果，托相大乘，劝见行者。啊，这四句。那么这是你就持三皈，具足众戒，不犯威仪。啊，这是二乘福。二乘福做到以后呢，进入提升第三大乘福。啊，向上提升过一层，啊，叫做发菩提心。什么叫菩提心？菩提是印度梵语的音译过来，意思是觉悟，决定不能未歇。所以修学大乘，菩提心是根本。啊，你看咱往生西方极乐世界，阿弥陀佛四十八愿，四十八愿内面最重要的就是第十八愿、十九愿。啊，十八愿讲啥呢？讲十念必生。你十九愿就是讲发菩提心，啊！你在经文里面看这个三辈往生、上辈、中辈、下辈，三辈往生里面拢是同款的讲法，发菩提心一向专念。啊！你看这三辈呢，啊，拢有这句，由此可知往生西方极乐世界条件，就是这八字。你无发菩提心，你要哪会当往生啊？啊，念佛也不能往生啊！菩提心是啥物？觉悟，要安怎样才有算觉悟？这个内面有几个重要原则。第一个是爱知影这个世间苦，啊，这个世间真正苦啊，爱觉悟啊，像咱。比较年岁较大的人，啊，这个在世间呐、啊，吃尽了真多苦头了，受了真多苦，啊，这个少年人就体会较袂到，啊，二三十岁少年人啊，对这个世间苦呢，体会呢较无遐深，啊，较唔知影。啊，那么年纪较大的啊，这个、老同修呢，这讲到这个世间苦呢，伊若回想以前第二次世界大战迄个时阵呢，啊，无通食，走空食，啊，在战争，啊，你讲苦呢，伊的体会呢，比第二次世界大战以后出世的这个、人啊，体会会较深，啊，年纪较大了。较侪个人啊，对这个咱现代啊，这个世间的这个苦啊，比较体会较深刻。啊，那么第二次世界大战以后出世的这个人，算起来福报是真大啦。但是这福报当保持偌久呢？真歹讲啊。啊，如果第三次世界大战发生，啊，这个苦难呢？可能超过第二次世界大战，咪几百倍、几千倍，甚至几万倍都不止啊！
啊，遐人有法度保证袂遇到灾难，谁甲咱担保啊？啊，你想讲即个西洋即语言，啊，拢讲即卖呢是世界末日啦，啊，就是有大灾难啊会来临。啊，即大灾难呢，咱也可以想得到。人为的灾害啊，这咱想得到的，就是第三次世界大战啊。那么即卖战争呢，啊，武器拢真厉害，尤其这个核子战争啊，这是全面性的啊。如果全球呢有四五十粒核子炸弹爆炸，这地球上大概是三分之二的人。啊、那么照这个西洋的预言家讲呢，迄、那个时阵呢，外的人足心神死去啦，啊，生不如死啊！啊，那么这是预言啊，虽然是啊讲，不是讲爱相信这个预言，但是呢。但未使无相信咱这个现实啊！现实是啥物呢？啊，确确实实，现在呢，真侪国家都拢制造这个海珠炸弹，愈做愈侪啊！这是事实啦。啊，啥人我都保证呢，永远未发生呢，谁敢保证？啊，多一个国家敢保证？啊，什么人敢保证？啊，实在讲，无人敢保证啦。啊，所以呢，即马呢，咱家己啊，爱提高境界。啊，尤其咱即马为这个人心来看，啊，这灾难呢是安怎来呢？人作恶，人心愈来愈歹。啊！你莫讲比你偌早，才三十年前，三四十年前的人心，甲三十年后的人心，三十年前人的心呢比较较糊涂，哈、啊，较中和。三十年后，今日咱看到这个人呢，大家人啊，一个比一个较歹。啊，三十年后的人心甲三十年前完全无同款。祖师祖立，孙林立己。那以前的人想立己呢，大概也未去损害别人。现在呢，伤害别人，要去伤害别人，这就不得了。整个世界动乱，啊，连整个地球的气候都变化了，拢无正常了。这是咱来提高境界。如果无认真的断恶修善，老实念佛，恐怕即一个灾难来的时候，无法度避免，太可怕了。啊，如果咱好好修学，啊，即、这个把握这三年五年的时间，也会好。啊，现在若无认真修，啊，这个、时间就来不及了。时间也太短了，所以发菩提心，这第一个要境界，境界就这个世间确实是苦。啊，知影西方极乐世界是乐，咱呢爱求离苦得乐，这是真正感悟。第二感悟，爱利益众生，爱当下济为邻。啊，那么咱想想，咱今日众生上需要是什么？就是佛陀的教育，无比这个更加重要。所以，咱伫遮建立净土学会，希望甲佛法会当在遮建立弘扬推广。啊，那么这个真难得啦。啊，那么咱有这个因缘，咱就随缘。啊，大家发这个心，那么我就来帮忙大家。
啊，如果大家若无这个心，那么就咱就到其他的所在去啊，到其他的地方去啊，啊，看多几条有缘，就去多几条。那么这个弘法人生最重要，也是培养弘法人才啊，这个人人弘道，非道弘人呐。啊，这个、培养弘法人才呢，真重要。啊，因为咱现在印刷术发达，啊，这个印经、经典印得真精密，啊，数量印真多，这无问题，啊，啊，印到全世界流通。可是呢，经呢无人解说、无人说明呢，人看看嘛，啊，甚至呢，把经典意思改错、错会了，意思看唔到去。所以必须要有人讲，因此今日利益众生最大的利益，无过于培训当今的人才。这个功德是第一功德，无比的功德。啊，所以咱爱向这个目标去做，心量爱大，啊，唔好干那为着我这个道场，啊，也不是干那为这个地区、一个国家，咱爱为全世界。一个国家好，其他的地方也无好，咱的日子也是真无好过啊。大家若拢好了，咱的日子就好过了。啊，这个中国古早话常来讲，一家八乱，千家乱啊。啊，你一这一家人富有，啊，其他的人拢贫穷，那么贫穷的人会对你嫉妒、憎恨你。时时刻刻呢，啊，要来找你麻烦啦！安尼你日本来好过呢？啊，那么大家拢富有了，大家拢有了，啊，咱的日子就好过了。所以眼光爱大，爱看得远，希望整个世界拢好，咱就好了。那么咱从哪里做呢？啊，从培训弘法人才做起。啊，这个是喜忧难逢的这个机会啊，所以最近啊，我这几天在道场录影啊，有真多出家法师啊，希望到新加坡呢参加这个培训班。那培训班呢，要人家证明，人家推荐介绍。那么在这呢，咱也介绍真多法师啊，那么。加扶持，啊，希望啊，会当加培养一挂抗争的人才，啊，咱的目标也是伫遐，啊。那么大家呢，那是听经明理，明白佛法的道理，渐渐感悟了，才会当破迷开悟，才会当离苦得乐，这就叫发菩提心。深信因果啊，这是讲菩萨。菩萨也不信因果吗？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报，咱凡夫都相信了。菩萨也不相信因果报应吗？也都要劝菩萨相信因果吗？那么在这呢，所讲这个因果，不是咱讲的普通的因果，啊，不是咱普通讲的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报，善因得善果，恶因得恶报。啊，不是在讲这个因果，是什么因果呢？念佛是因，成佛是果，啊，是在讲这个因果。这个因果有真多真多的菩萨呢，唔知呀。因此呢，菩萨修行要成佛，耽误真长的时间。那因怎讲？念佛是成佛最直接、最快速的一个方法。啊，对这个因果啊，无了解。啊，所以这家呢，观经呢，特别提起深信因果，摆在这个第三行，主要啊，就是劝大家呢，爱深信，念佛是因，成佛是果。啊，那么这个因果，咱在经典里面看到，
有真侪菩萨确实毋知影，所以爱相信念佛是因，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必定成佛，这是果报。托生大乘，在咱修净土的人，大家只念《大乘无量寿经》一本深入。啊，那么这个《大乘经》啊，伊无指定讲倒一套啦。啊，当然咱修学净土呢，净土三经啊、五经嘛，啊，这是咱主修的直接。那么三经，这个第一经就是《无量寿经》，那么读一部经一门深入啊，就可以了，就够了。啊，如果呢，你若是感觉也无法度深入啊，五经一论啊，这个三经合参啊，这也有需要，这都非常丰富了。那么在这顶面呢，啊，这个奠定基础，该发扬光大，一经通，一切经通。啊，所以读诵大乘呢，但锁定在五经，啊，一门深入，安尼就可以了。那么一部经，咱也真正通达，所有经典拢通了，末后幻尽形者，由此可知。前面所讲的拢是属于自利，最后一句是叫咱啊，把咱家己所得的这个利益好处，爱转过给别人，啊，就是利益众生，还认识佛法，了解佛法，修学佛法，成就佛法，成就佛法，成就无量无边智慧法门，是这个意思。啊，那么这是三福。啊，咱五个科目，第一个科目，啊，这就是这个三福，啊，这个三福呢是第一个，啊，这五个科目三福第一个，但是这个三福呢是最基本的啊基础。那么下面接下来要介绍的是六合、三合、六道、十愿啊，这四个科目。第一个科目啊，《观无量寿佛经》所讲的三福，这三条非常重要啊。就是讲，无论你修学多少法门啦，多一宗多一派，这是共同科目，共同的基础啊。正如佛在这个《观无量寿佛经》讲的，讲这个三福是三世诸佛正正因啊。啊，三世诸佛，每一尊佛成佛以前所修的法门，拢无同款，啊，无一定修同款。啊，但是呢，这个基础是同款的，啊，这个三福，这是同款的。啊，不管你要修学多少法门，多一宗多一派，这个三福是拢共同的，无例外的。啊，所以呢，叫做三世诸佛正业正因。那么咱修净土中呢，啊，当然更加无例外啦。啊，那么这一句话呢，就讲得真清楚。啊，三世是指过去、现在、未来修行成佛的法门真多，但是拢是建立在这个基础上。你无这个基础，修任何一个法门。都未当成就，咱念佛也不能往生。啊，所以这个基础必须要知影。咱现在也无成佛啊，也无离开这个世界。实在讲，即使现在咱成佛了，也无离开这一切众生。佛都要普度众生，本来会使离开众生呢？假如要跟众生相处，如何才会当相处得好？相处得真好，佛给咱制定了六条戒条。啊，这个六条的戒条实在讲呢，唔那是用在佛教团体当中，
啊，伊可以普遍广泛用在所有一切团体中。佛文内面讲众，啊，你看咱皈依三宝的时候，皈敬众中尊，这个众意思就是咱今日讲的社团团体，啊，大家斗阵聚会时候，这就叫众。世出世间大大小小的团体，啊，在咱一般社会上来讲啊，最小的团体是家庭，家庭嘛是一个团体。啊，大呢，这是一个国家，一个国家也是一个团体。啊，那么国家大呢，像咱即马世界上有联合国。啊，这就说明这一个世界是一个团体，是咱共同生活在地球上的一个团体。为什么讲这多这多团体当中，佛教团体是最尊最贵的呢？因为世尊为佛教团体制定了六条戒律，啊，团体当中每一个分子拢必须爱遵守的，因此伊在所有团体当中确实是最尊贵，啊，值得大众尊敬，啊，伊是大众的榜样。这六条戒律里面，第一条就是坚和动戒，也就是咱现代人所讲的建立共修。我即句讲，即一个团体当中，任何一个分子必须爱思想建戒，也就是讲想法。啊，你想法、看法真扎根，这才是一个和睦的基础啊。这点啊，非常重要。大家理念要同款啦。如果每一个人想法、看法拢无同，大家斗阵就免不了有意见，免不了有冲突。啊，这个团体袂当和睦。啊，所以把这个列在第一条。当然呢，建和同戒这个建立，要真侪真侪差别的标准。啊，比如讲，你讲一个家庭啦，啊，伊是以这个家庭兴旺为目标。如果有这个共识啊，在这个家庭中，每一分子大家拢有这个共识，大家拢有共同的这个目标，啊，大家共同向这个目标来努力奋斗。如果有这个共识，这个家庭就真美满。啊，一定要达到家庭兴旺，这是以家庭来讲。啊，如果是个商业公司啊，伊个目标是赚钱。啊，只要大家当团结，啊，拢会当赚更加多钱，这是伊个共识。啊，商业团体啊，啊，咱即马讲财团啦。啊，那么由此可知，团体无同款，这个标准呢也无同。佛门内面有一个绝对的标准，啊，这个标准使咱感觉到释迦牟尼佛的这个智慧啊，非常高明啊。因为学佛的人行入佛门了。这个世间名闻利养、五欲六尘，拢放下了。那么，咱要为什么所在来建立共识呢？啊，释迦牟尼佛，如果甲咱讲啊，恁拢未去颠倒啊，恁境界拢错误，我大彻大悟、大智大觉啊。那么，恁大家啊，拢爱依照我的境界为境界。那么，若是安尼讲法，咱敢会当配方呢？啊，当然啦，有一部分呢，圣人或是大圣人、圆满智慧的人，但是还佫有一挂人呢，又不一定啊，啊，伊不一定有这个看法啦。啊，另外讲，咱赞叹佛的万德万能啊，啊，有人听着这句话呢，另外讲这不是事实。
啊，那么这个境界上呢，这个差别啦，这就真大啦。啊，明明学过的人，这个境界呢，有这款的差别。那么要安怎来建立众生呢？所以世尊啊，真高明。伊高明在哪里呢？啊，伊无讲叫咱着听伊个啦，伊毋是安尼讲，毋是安尼讲法。啊，伊教咱入佛门个弟子啊，就是每一个人拢把家己所有个想法、看法，拢拢放下。啊，家己所有成见拢放下，莫有家己个看法、想法。啊，人人拢是安尼做，啊，拢将家己的想法、看法拢放下，啊，大家拢同款，啊，大家拢无成见，无意见，这都平等了嘛，啊，伊是以这个呢，啊，来劝大家，啊，劝入佛门的人。那么咱即马世间那乱咖呢，意见相多嘛。啊，一人一个意见嘛。啊，一尴尬，唔得烧量、烧烧骂、烧拍，意见无同嘛。意见愈多就愈乱啦。啊，大家拢无意见，无意见就天下太平啊。啊，确确实实是安尼。啊，每一个人将伊家己的看法、想法，拢拢放下，拢无个人的想法、看法。这天下就太平，所以释迦牟尼佛这招高明啊！啊，伊是讲相爱听相的，唔是，大家拢放下啊！啊，所以呢，把所有的意见拢放下，这就归一了。伊是建立在这个基础上，正是破戒经上所讲的破戒无知啊！大家拢学无知嘛。啊，拢将这个妄想分别拢放下，就无知啊！啊，无知呢，咱这个心就恢复到清净啊。那意见上多，心就一定未清净嘛。那么，咱无知当你起作用的时候，无所不知啊，不起作用时啊，无人请教，无人请问伊啊，一心的清净，一念不生。心内一个念头都拢无，啊，这个时阵就叫无知啦，啊，无知就讲无妄念，啊，心清清净净，干干净净，啊，那么有代志的时阵，人来请问要处理代志呢，这个时阵就起作用，啊，这个起作用时阵就是智慧起作用，啊，智慧起作用呢，无所不知，啊，代志处理得真圆满，真正确。为什么呢？智慧。为什么有智慧呢？心清净嘛，伊无知才有智慧。啊，咱即摆呢，哪会无智慧呢？咱有知嘛，而且知太侪太侪啦。啊，各人各人有各人的想法看法。啊，妄想分别执着一大堆。啊，但是处理袂好势。啊，那么这就是诸佛菩萨，就是安尼。啊，这个无代志的时阵，心清净，一念不生。啊，每一个人心拢清净，无一个妄想，无一个杂念。啊，这是大家共识。啊，佛门团体共识，就是建立在这个基础上。这是予咱听了后真正佩服。啊，不是讲向道上行，向听向的啊。拢无啊！咱在世间所有一些团体内面找袂着啦，啊，找袂着第二家咯。啊，以宗教来讲，迄宗教你啊着爱跟上帝行，释迦牟尼佛无甲咱叫咧行。啊，你甲上帝无平等啊！啊，佛无讲叫咱一定爱跟伊行，这是咱最佩服的所在。这是讲第一条啊，见佛懂戒。第二条戒论呢，叫戒佛懂修。
啊，即搭讲的戒是公义，毋是结义的。结义的咧，就是佛陀对咱的教诫啊，一切经中的教训，那么戒条，咱的命条爱遵守，这是讲的范围咧，较下啦，是结义的讲法。公义的讲法呢，就是修法啊，这个范围就宽啦。戒就是法律、规矩、制度啊，乃至于包括咱世间一切风俗习惯，咱拢爱遵守。特别是咱现代生活这个时代，由于交通的便捷、资讯的发达，咱活动空间呐，无限于家己一个国家啊，会常常到其他的国家去旅行，到一个地方一定爱遵守这个地方的法律。遵守这个地方的风俗习惯，安尼咱才会当甲当地人和睦相处，人才会欢迎，才会受到当地人的欢迎，啊，当地人的尊敬。尤其佛这条戒律，咱看到非常实用啊，咱看到真正会当心欢喜心。所以佛家讲这个戒律，毋是真死板的啊，咱听到戒呢。就是讲到五戒、八关斋戒、十戒、比丘戒、菩萨戒，啊，听到戒呢，就想到这个戒条。那么，这就将戒这个含义呢，看得真细，范围真细。啊，所以持戒呢，用现代话来讲，就是修法，修法就是持戒。啊，一个人呐，一旦修法、修规矩。啊、那么你行到任何一个地方，无一个无欢迎啦，人人拢欢迎，每一个国家政府拢欢迎。所以持戒伊真正意思是修法。那么以这个基础，接着讲心动住口无精以动物啊，这是生活在一个团体内面，彼此互相无争论、无意见。当然就无争论的时候，啊，大家斗阵修学有一个方向、一个目标，每一天拢有进步，当然心欢喜心，所以法喜充满，啊，这个心同住啊，大家斗阵斗到阵。口啊，无争论，意无意见。啊、那么安怎才无意见？大家拢放下就无意见了啊，这就意动完了啊。如果有意见，这就不完了，一定会起冲突。最后一条是利动根啊，那么利何动根？利对咱今嘛讲物质生活在僧团内面，注意爱知影，僧团也是公益的啊，并无完全是指出家人啊，出家人。住在这个寺院道场当然是僧团啦，但是伊的意思呢，不是单单指出家人，在家的同修啊，如果你一家人拢合佛，一家人拢皈依，那么你家庭，你嘛是一个僧团啦。僧团呢，若有四个人以上，就算一个僧团啦。啊，四个人啊。在佛门内面呢，就是一众啊，四个人啊，有足四个人就是一众，就算一个僧团。那么你这个家庭若有四个人啊，那么你这个家庭呢，嘛是一个僧团啊。可见这个僧团呢，这个名词用得非常广大。那么如果你是一个公司啊，你从老板到员工，大家若拢合佛。啊，你这个公司就是僧团啊，啊，所以这个团体的定义是非常非常是广泛，是公义，不是结义。那么你这个团体呢，只要遵守这个六条戒律，这就是一个真正的僧团。僧团里面讲究利爱动根，根就是平根啦，啊，这个动根的讲法，也不是讲大家都拢。一直来平等，
啊，出家人可以讲生活一如平等。啊，在这个寺院内面，从主持到内面的清净，物质生活待遇决定是平等，啊，无特别的啦。那么，假如你是一个公司行号，从老板到员工，啊，那么你职员的薪水当然无同款啦，啊，这是无可能讲大家拢同款平等啦。啊，那么无同款的薪水，无同款的待遇，这也有平等。这个平等是安怎讲法呢？啊，就是讲你每一个人啦，你应当所得到的待遇。啊，你就会当得到偌济财富啊？依照你的这个条件，那决定公平，这就是均咯，平均咯。啊，比如讲，这个年资较久的啊，有的人是在这个公司呢做真久啊，做一二十年，有的才来一两个月。啊，当然做较久的人啊。啊，伊个薪资会较侪嘛，啊，拄拄来呢，当然较少嘛。啊，这是合理，啊，合情合理合法嘛。那么这就是平等啊。啊，你总是袂使讲哦，平等哦，哎，做二十年诶薪资，甲今日来拢共款。啊，这反倒倒来嘛无平等啊，无公平啊，还得做遐久。啊，这个今日才来，啊，所以这个一般这个社会这个公司行号这个评定啊，啊，这个讲法是安尼，啊，所以咱袂使死死看哦，评定公平啊，大家拢同款，头家甲这个员工每一个人拢同款，啊，这毋是安尼讲法，啊，这实际上啊行袂通啦，啊，甲咱现实社会上这啊一般这个制度啦。啊，实际上诶，即个工作，啊，这是行不通，所以平等诶，咱一定爱知影含义，就是讲个人会当得到伊，即个在伊诶程度啊，伊诶条件，得到伊应该所得诶，安尼这就是平等啊，这就叫如何同均啦，啊，那么由此可知，佛法内头离离故故，伊是活诶，毋是死诶。啊，毋是天虚办啊，总共一句呢，伊确确实实是符合情啊，即、这个、合情合理合法，这就叫均定，这是叫和定。佛教咱与大众相处，咱一定爱遵守啊。咱甲大众相处，那依照这六个原则啊，不管多一个团体啦，在家也好，出家也好。啊，那么这个团队一定会兴旺，一定兴旺。啊，即使啊不同的人群、不同的团体，啊，伊来当遵守这个六合敬，伊迄个团队嘛兴旺。啊，比如外国人，啊，外国人伊若是遵守这六个原则，伊的团体嘛兴旺啊。啊，咱处事待人接物。爱以六合敬的精神去做，啊，这就是佛弟子无违背佛陀的教诲，啊，袂使讲别人唔做，咱就歹做，啊，这是讲袂通。佛菩萨，互咱做最好的榜样，最佳的典范。而咱学佛的佛弟子，无论在家出家，一定爱互无学佛的人做一个。好模样啊！这个佛法的精神啊，这就是自行化他，弘法利生啊。咱虽然无用言语去教化众生，咱的生活、咱的行持，咱一举一动，互别人看在心内，产生潜移默化的效果。这就是诸佛菩萨应化在世间，度化众生啊。这是咱应当爱学习。必须爱学习的。第三个科目三学啊，这个三学大家也不听过啊，这个是真正进入佛法的课程。前面两条呢是基础啊，基础啊，三学啊，
你看呢，无合佛以前先受福报，无福未使合佛啦，无法度合佛。啊，所以咱佛门内面啊，称佛叫做福慧两足尊，修福也伫修慧进前啊，啊福修福啊摆伫头前。啊，所以阿无合佛以前啊，先修福。所以呢，这个三福就是咱修福的一个标准。那么有了这个福，然后教你处事待人接物这个原则啊，你要遵守，就是这个六福啦。那么安怎跟人相处啊？你要依照这六个原则呢，跟大众相处，这就正确啊。不管讲较多呢，拢跟人会和合啊，这才会当合佛。佛法不那是释迦牟尼佛所讲的，十方三世一切诸佛都有讲。啊，咱该归纳起来呢，不外乎三大类。啊，咱现在佛教经典，中国典型的大藏经，啊，大藏经内面分作三个部分：经、律、论。经藏、律藏、论藏。藏就是敢那像仓库共款，啊，藏伫遐。佛经传到中国来，最早是在萧汉的时代，到唐宋的时候，这个译经的工作大概90%已经完成了。有时在宋朝啊，都人想起，把这个佛的经典呢重新分类、改整理，啊，这就是编成了咱即马看到大藏经，啊，就是宋朝啊。这种开始啊，编这个大藏经。那么藏经该分成三大类，依照这个经律论分为三大类。那么这呢，对中国的文学产生了真大的影响。明朝时代璎珞大典啊，清朝康熙年间啊编道书集成啊，乾隆时代呢编四库全书。啊，那迄种分类的思想，拢是由佛教内面大藏经啊，内面所学的。啊，所以最初分类是从佛教分的。所以乾隆编中国这个《四库全书》啊，伊就是根据啊佛门啊这个大藏经这个方式啊来编啊中国这个。传统文化经书注解啊，按你来分类啊，变成这部这大的这个总书出来啊，四库全书啊。那么这东西啊，看佛门内面啊，这个做法。那么总经。啊，经律律经藏主要讲的是禅定，啊，讲定学；律藏是戒学，论藏是讲慧学。啊，那么这就是戒定慧三学。啊，你讲佛讲这么多经典，内容在讲啥？啊，那是用这三字来答复，决定无错。啊，佛讲啥？讲戒、讲定、讲慧嘛。啊，这个戒学内面最要紧的是。讲规矩，讲处事啊，地球有数时的变化，春夏秋冬啊，人事也必须要有处事，要有规律，人才会当过着幸福美满的生活。如果失去规律，世界大乱了啊！纵然你今日福报有财富，古早人讲富而不乐啊，啊，有钱但是日子过得不快乐。你生活在恐怖之中，你无安全感啦。为什么原因呢？咱个处事失调啦。啊，戒学内面甲咱讲解这个道理，为什么爱有处事，爱有规律？为什么咱爱遵守这个处事？这内面的道理、方法、境界，是讲得真彻底。那么读了之后，咱未使不服啊！啊，不能不服啊！感觉佛所讲的是有道理啊。实在讲呢，这个戒定慧三学
已经把这件代志真明显的显示出来了。咱学佛，学佛地位是什么？智慧啊！前面讲过了，求啥呢？求究竟圆满的智慧。咱地位是这个啊，这个智慧啊现前了，它开始是宇宙人生的一切事物。无所不知，无所不能啊！啊，咱所谓是转知转能啊。那么转知转能是一般宗教赞美上帝一个一句话啊。佛甲咱讲，一切众生皆有如来智慧德相啊，个个人拢是转知转能啊。转知转能是真的，不是假，不但知影现在，知影过去，知影未来，啊，咱现在这是神通，不可思议啊！啊，佛教咱讲，这是咱的本领，咱每一个人拢有本来就有这款能力，啊，你应该爱知影。可是咱现在应该知影，唔知咯，啊，咱的智慧德能失掉咯，啊，佛教导咱实在讲。无别项啊，只是恢复咱的本能啊，把咱本有的智慧德能恢复而已啊，教咱一个啦。那么咱的本能为什么失掉呢？迷失啊，佛甲咱讲迷失掉了。迷的现象是什么？迷就是你心动啦。啊，诸位要知影，佛法讲迷讲觉啊，觉心是不动啊。啊，迷心是动的，来叮当啊！啊，咱见色，啊，眼见色，耳闻声，啊，六根接触六尘境界，起心动念，啊，起心动念，迄就是迷啊。所以佛教予咱如何在一切境界内面，会到做到不起心、不动念、不分别、不执着。安尼，咱的本能都恢复了，啊，这个境界就叫做定。因此，佛法讲的法门真多，修的法门真多。修行这两字的定义也要甲了解清楚。啊，行是行为，啊，对咱平常讲思想、境界、言语、动作，拢是行为。啊，心口与三业的行为。成为错误了，该修正过来，这叫修行。修行就是修正咱错误的想法、看法、讲法、做法。啊，你把这个拢拢修正过来，这就叫做修行。正的标准是什么呢？标准是戒定，戒是形式的标准，定是心理的标准。啊。这真正的标准啊，定是清净心啊，所以外面标准固然重要，更加重要是内在的标准，咱内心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内在的标准才会当达到咱修行目标开智慧啊。啊，内在标准定嘛，你心要定落来啊，定你才会开智慧。你心未定，这都无法度开智慧。智慧是咱要求的物件呀，啊，所以是应该得定、因定开慧呀，啊，这是把这个标准清清楚楚给人讲，啊，慧内面啊，就是咱前面甲诸位讲的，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，翻成中文意思是无上正定正觉。啊，这在三学里头，啊，伊是属于慧学啊，这个慧啊所包括的。啊，要安怎样才当得到正觉、正定、正觉、无上正定、正觉呢？爱定功，啊，你心爱定。这个定功实在讲就是清净心。啊，那么清净心迄个纯度不相同啊，啊，较浅的。啊，就讲清净心较浅的，那么达到正觉，
啊，更加深的呢，正定正觉，究竟圆满的，那么就叫做无上正定正觉。啊，佛在《大圣经》里面甲咱讲菩萨，从初发心的菩萨，初信位的菩萨，一直到成佛，有五十二个阶级。五十二个阶级为倒讲呢，就是从定观，啊，从这个清净心的纯净这个程度不相等，安尼来分的啦。心你若愈清净啊，那么你迄个阶级就愈高，是安尼分的啦。啊，所以拢是修清净心，这个真重要。这是佛法的总纲领，众理严矩。咱学佛，知影家己在修啥？啊，离开规律，离开清净心，都是学佛咯。不管你学什么法门。啊，你念佛也好，持戒也好，持咒也好，参禅也好。假如你若不遵守规矩，不得清净心，那么迄都毋是真诶啦，毋是真学佛假。啊，虽然学是学无效果嘛。啊，好亲像学生伫学校读书同款，真用功，逐工咧读书，啊，每一次考试都无及格，迄哪有啥物用处呢？啊，迄都无用处，所以你个修学，不管修学倒一个法门，啊，爱捌规矩，会当守规矩，会当得清净心，这个心一年比一年清净，一个月比一个月清净。啊，你有一分的清净，就得一分智慧；两分清净，就得两分的智慧。真智慧是清净心的起作用啊！啊，所以心。不能有烦恼，不能有忧虑，啊，不可以有牵挂，啊，那么这东西佛讲的，啊，如果呢妄想烦恼伤多呢，迄就害事啦，哎，不能成就。啊，世间人有袂少人认为讲，我逐天想啊，啊，逐天想主意，啊，我要安怎才当得到富贵？啊，以为呢，伊个富贵是逐天安尼想，打妄想得来。啊，连我也无去安尼打妄想呢，敢若都袂得到这富贵，这毋是事实。伊个富贵渐生修的，渐生修的因自生一个果。伊若无打妄想呢，富贵嘛会来啦。啊，毋是讲去打妄想得来。啊，伊若无迄个富贵的命。安怎打妄想嘛，打袂来啊！啊，你看打妄想人真多啊，有几个人去得到富贵呢？啊，即马即个全世界人，真多人，真多人啊，想要趁钱啊，几个人趁钱啊，几个人发大财，真少啊，少数啊，大多数想有在想啦。但是实际上得袂到，啊，这就证明啥呢？啊，证明迄个富贵毋是打妄想得来，啊，毋是讲你因为你较贤想，头脑较好，啊，就得到，毋是，也毋是讲你安怎样努力，啊，你趁钱，啊，会当赚来，无这个道理。那么，关于这段代志啊，诸位那详细去念这个《了凡四训》啊，好好呢，将这《了凡四训》啊，读几遍啊，你就明白了。《了凡四训》读一遍也袂用啊，过去咱读书啊，教人这个念《了凡四训》呢，一口气。要念三百遍啊，为什么念三百遍呢？印象深啦，啊，敢念一遍两遍无啥印象，啊，无感觉，所以念三百遍。仔细想想有道理，啊，你修音即系的确，啊，咱去听就讲到这，阿弥陀佛。